第二个问题。现在有很多同修都是夫妻双修，但因为是在家修行，所以难免要行夫妻之事。师父虽然开示这不属于邪淫，但是每次行事时，内心总是忐忑懊恼无比，而且知道另一个房间有佛堂，总是觉得对不起菩萨。古来不论哪个法门，成就者无不断欲，邪淫正淫都不可取。大家都知道解决此问题只有提高爱人的境界，可是境界不是说提高就能提高的，同修中有此问题的也不在少数，所以请师父慈悲开示，这种如何去和心去除心中的障碍。这种问题也问得出来，您不是男师父吗？这个啊，过瘾了，刚刚师父讲了你几句，现在你让师父难堪一下。你看这些孩子，你把他变成一个很可爱的孩子多好啊，所以大家在一起像在天上一样多好啊。实际上我告诉你，记住了，修到后来如果夫妻两个都是学佛的人，就慢慢的要慢慢的慢慢的慢慢的，听得懂不啦？听得懂。你不能说我是夫妻，我们虽然修心，菩萨在隔壁，我还快快的快快的快快的，不可以的，傻姑娘。为什么我要原谅你？因为法国是一个浪漫之都，你们受到五欲六尘的影响，所以要赶快的去除业障。难得过我吧？啊啊！那师父这个问题就是放马过来。这个问题怎么样讲呀？就是我现在想问你，你刚刚说的是一个还是两个人修？有两个，也有一个人修。一个，啊，一个人修没办法，一个会修的差一点，慢慢的再修好，争取两个全部修了，慢慢再改变，先不要动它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啊，按部就班。如果两个，就要开始境界提高，经常两个人相互交流，因为这些事情毕竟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麻烦了，放马过来，还有吗？第三个问题，师父跟大家在一起真的法喜充满，开心的嘞，像在天上一样。